如果不是董明珠唱反调，不计后果的把铜铝之争摆上了台面，空调行业的铝带铜可能早在2年前就偷偷摸摸的通过了。这事儿为什么直到最近才突然发酵？主要是因为美的、海尔、小米等19家企业签了一个关于空调铝应用的自律公约，但格力却没签，这就很诡异了。很多人就猜这19家企业要联起手来偷工减料。我专门去查了这个公约，实际上它只是一个松散的行为规范。一方面，它要求空调企业不能借着用铝还是用铜互相拉踩，既不能说铜管空调技术太老，也不能说铝管空调偷工减料。另一方面呢，如果哪家用了铝管，就得标出来，让消费者知情，不能藏着掖着。乍一看没啥毛病，但你再仔细一琢磨，它其实只讲了一句话：用铝还是用铜，它不管，但哪个好哪个不好，各位最好闭嘴。这要是技术进步的新材料，大家自然拍手称好。可问题就在于，铝确实不如铜啊，这明显是退步嘛。所以心直口快的董明珠，她肯定不会签，而且反手就是一通炮轰，搞得那19家企业很难堪。说句不好听的，要不是董大姐把铜铝之争摆上了台面，引起了巨大的关注，铝带铜这事儿或许就悄咪咪的推广开了。大家可能不知道，市面上几乎所有家用冰箱都已经找不到铜管了，全是铝或者铁的，人家压根儿不会告诉你。那问题来了，铝带铜这个争论的核心焦点到底是什么？首先当然是成本，铜的价格是铝的好几倍，一台空调光是材料成本就能省下好几百，换了谁都会心动。包括董明珠也明确说过，她不排斥铝材，但前提是材料必须得达标。铝带铜呢，能不能带？可以带，但它还没有达到铜那样的性能，同等的这个技术上就不保障，这才是核心点。也就是说，当你明明知道铝的物理特性比不上铜的时候，这个标准该怎么定？格力现阶段不用铝，理由就是铝材在导热性、耐腐蚀性和长期可靠性方面都不具备优势，格力没有100%的把握去保证空调质量。但某个头部空调品牌的技术负责人却说，行业在2年前就已经具备了全面铝带铜的技术能力。现在大家明白了吧？关键的分歧就在这里，究竟是格力的标准太高了，还是其他品牌的标准太低了？大家简单想想就都懂了。其实用铝还是用铜并没有什么绝对的对错之分，用铜你就贵一点，用铝你就便宜一点，一分钱一分货，老老实实交代清楚，大家自然会各取所需。怕就怕在背地里搞个联盟，都给你换成了铝材，成本倒是降下去了，可价格还是铜的价格，挂羊头卖狗肉，那不就是变相涨价，还给你一个质量更差的产品吗？所以各位，你会支持谁？